Let's go east, running down the river. West, we've already been south, yeah, and it feels like home. But my true north is anywhere we can go. Whoa, whoa, whoa. Anywhere we can go. Whoa, whoa. 我们现在进入的港口是热那亚的港口，它算是在欧洲这边蛮大的一个港口点，也停靠了非常多的不同的邮轮公司的船。那对我来讲，非常的特别，因为在台湾是看不到的。那它又可以容纳非常多的船只，所以入港的时候我就觉得蛮新鲜的，也拍了一些片段给大家做个欣赏。那因为邮轮上面承载了很多的游客，所以是用分段的方式在表演厅的部分的荧幕上面会公告你下船的批次。我们的批次大约是在10点左右，我们就先到楼上的餐厅吃早餐。那坐着吃早餐的时候呢，可以看到对面就是热那亚的港口的景之外，也可以看到山城的风景哦。热那亚是意大利第6大的城市，有许多的车站啊，还有热那亚的机场，那也很亲民，以及曾经是世界上主要的港口之一，就可以知道它其实之前非常的繁荣。那这个港口它其实是非常古老的城市，哥伦布也是热那亚出生的哦。在中世纪，它曾经是全世界最重要的海上的经济枢纽跟金融中心。热那亚共和国曾经控制了整个地中海的贸易哦，那跟当时的威尼斯、比萨跟阿马菲并列齐名。我们吃早餐向外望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对面的山城上面的王子别墅。它是一个观光的景点，整个山城因为它的屋子很多都是彩色的，所以蛮漂亮的。不管是在经济啊、学术啊，或者是艺术，热那亚的地位都曾经是地中海城市中的佼佼者。我们就悠哉的吃完早餐，就准备到剧场的大礼堂，看他公告的号码跟批次轮到我们了没有，那再依序的做下船的动作。下船之后，其实热那亚是一个非常亲民的港口，从你下船之后到市区，其实真的走路只要5到10分钟。那因为我们之后还要再转乘火车到米兰，所以我们就选择了一个离车站比较近的饭店。虽然这个饭店是3星级的，但是因为它真的地理位置很好，整洁度也不错，服务态度跟房间的状态其实都蛮好的。重点是走2-3分钟我们就可以到达车站，就可以先把行李放着。那饭店内是有电梯的，电梯很复古。里面呢也有就是推荐的1日、2日、3日的行程，可以给大家参考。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它是非常便利。那1楼会有一个公区，也有贩卖区跟热水，还有微波炉，所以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到热那亚的时候我发烧了，所以先生去帮我买了退烧药，还好后来退烧了，一切都很平安。那我会建议先放好行李，因为热那亚的街道是很多上下坡跟楼梯，所以搬运着行李是会非常辛苦的哦。
我们到了圣母岭道圣殿，教堂内大多是华丽的壁画雕刻，都是完成于17世纪的中叶。虽然2次大战的时候有造成很大的破坏，但是很庆幸，近年的维修有重现的相当的到位。那它的外表是很朴实的，这个建筑外观，但是它里面其实是很绚丽的，巴洛克式的一个穹顶。那我们抵达的时候刚好是中午快要12点，那觉得很妙的是，这个圣殿进来12点的时候，它会有中午休息的时间，所以我们看的有一点点赶，但也还好，很 lucky， 就是还是有先逛了一下，那又赶快的离开。那他们中午休息过后，下午会再度的开放，所以如果有来这边要参观的，可能要留意一下，就是它的参观的时间。新街又是以红宫、白宫为首，那它满布了古迹的一个世界遗产群。它主要是从16到17世纪，附近是热那亚最富有也是最强盛的时代。加里坡底街它是16世纪文艺复兴时期由热那亚的贵族所建造的其中之一。那当时的热那亚共和国的贵族其实非常有钱，并且建造了宫殿跟住宅，是来巩固自己的一个威望。那用上当时其实最讲究的一些工法，而且他们是不惜巨资，以最昂贵的建材来精心的打造。那这也让这个新街其实充满了很低调但是很奢华的一个气氛。那新街被列为世界遗产群之后，最具代表的红宫跟白宫也转变为博物馆，就开始有对外开放。那主要陈列展示的就是12到17世纪欧洲知名的艺术家的创作，就成为热那亚其实最知名的博物馆。所以对于这个世纪其实蛮有兴趣的，或者是对一些艺术作品也很喜欢欣赏的，其实是蛮建议可以入内参观的哦。加里坡底街其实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也是热那亚的历史中心。这是一条两侧都是文艺复兴时期建筑的街道。那晚上散步在这边其实人会比较少，也蛮浪漫的。但是因为热那亚毕竟是港口，我觉得它的人口其实相对会比较复杂一点点。比如在欧洲国外晚上还是不要，虽然比较浪漫，但是还是不要在外面行走会比较好。那刚刚说的这个加里坡底街它两侧其实有很多华丽的建筑，是热那亚历史文化的中心。像我们会介绍到红宫它是这条街上其实最著名的华丽宫殿，还有白宫和多利亚土耳其宫。那这两边其实还蛮多的一些宫殿的，都是热那亚最重要的美术馆。